小花环教程来喽，还是在布上来演示哦。小雏菊的呼声很高，肯定要满足你们。配色很简单，就三个颜色。先用缎面绣绣好这三朵花的花瓣，花蕊用的是很常用的节力绣，之前出过慢动作演示的。第一次绣可能有点难，练练就好了。存了点丝心，在这里绣了四个 X， 这样就更喜欢了。这个部分就是直针绣的组合，没有什么技巧的，用线段盖住就行了。茎干还是用轮廓绣，这里用飞鸟绣。别看这些名称都花里胡哨的，看看我绣的过程还是挺简单的。小叶子用雏菊绣，瞳孔入针，上方出针，穿过线环，在上方固定。大叶子在雏菊绣的基础上加一个或者两个直针，盖住空白的地方。黑色的帆布鞋应该不会专门出教程了，呼声高的话给你们出配色方案吧。其余的部分用节力绣装饰，具体怎么装饰的去看成品图吧。在线的旁边穿过去，然后穿过这个线环，再穿过这些线，把针放在根部绕两圈，按住拉线，拜拜。